知道未来的吸尘器有多炸裂吗？一键爆发洪荒之力，尾气喷射动能全开，直接把100万豪车给秒得渣都不剩。而这都是因为他们用了这个迄今为止最有意思的道具——非生物催眠喇叭。其厉害之处在于可以对任何没有思想的物体进行催眠，比如当家里的电视坏了，可以对着妈妈的梳妆镜说0.01秒后，镜子就变成了电视机，抽屉里的把手还能调节频道，可谓是相当的 fashion and international。大雄非常兴奋，因为他刚刚的情绪正陷在低谷中，如今终于有乐子玩了。今天先是小夫在伙伴们面前疯狂嘚瑟他老表刚入手的超级跑车，可要带大家兜风时，却突然告知大雄不能去，因为这车只能坐4个人，又这么故意排挤，简直是欺人太甚。但好在大雄也是被针对惯了，哪怕看着香香就这么上了别人的车，也只是骂骂咧咧的回家看漫画。然而书柜却空空如也，这才想起来漫画前几天刚被老妈全部扔掉了，想着下楼看电视调节心情吧，电视居然还坏了。好在小狼胖给了个好道具，大雄立刻将一本伟人自传给催眠成了漫画书，很快里面的内容发生了变化，看得大雄捧腹大笑，接着又起身把书桌给催眠成了钢琴。小狼胖对他那双笨拙的双手表示了质疑，于是大雄便默默的再改成了自动钢琴。此时熊妈正在楼下打扫卫生，听到两人合琴而歌，只觉得十分吵闹，于是怒骂着上了楼。两人惊慌失措，死亡的威胁让大雄积极的发动起了他那发育不完全的大小脑，将窗户催眠成了1楼的窗户，而后翻了出去。意外的机智打得熊妈措手不及，而俩娃一则趁机从1楼进入，发起了反攻。大雄将楼梯催眠成了自动扶梯，将地板催眠成了蹦床。熊妈发现自己无法下楼后，立刻向下跳，结果却被弹飞，又摔到了飞天地毯上。下一秒地毯启动，直接给熊妈弄麻了。听着老母的连连尖叫，两个大孝子决定赶紧快跑。于是小蓝胖随即用喇叭把吸尘器给催眠成了超级跑车，然后当着熊妈的面直接开了出去。小蓝胖介绍，这玩意儿的最高时速高达350公里，比起小夫老表那辆只多不少。于是从来不打高低局的两人便直接找到了正主，疯狂嘲讽，要求比赛一场。小蓝胖将马路催眠成了赛道，气氛都烘托到这儿了，不打一场父子局是不行了。双方跃跃欲试，在信号灯亮起的瞬间，同时一脚油门冲了出去。然而起步却明显是小夫方更快，大雄急了，小蓝胖则不慌不忙的踩下油门，但老表也很从容，毕竟他开的可是顶级超跑。可小蓝胖还是不慌，开关一推，爆发洪荒之力，老表终于是稳不住了，只能拉满全部马力跟上。大雄让小蓝胖再提升一次马力，但此时已经达到了最高时速，眼看差距无法被抹消，大雄从小蓝胖的口袋里摸出喇叭，直接催眠了老表的跑车。只听熟悉的音乐响起，老表的跑车突然停止，后备箱被缓缓打开，环卫工人将好几袋垃圾扔了进去，老表一头雾水。哎，老铁妈，大雄把老表的车催眠成了啥？